好久不见，啊。不是好久不见。我刚刚才从思贤那儿看到你的视频，挺漂亮的，我见犹怜。是吗？光线不好，下次我还会再稳一点。好啊。 思贤那天喝醉了，是我送他回的家。是吗？谢谢啊，江小姐，你应该知道我是要把思贤抢回来的吧？哦不，不应该说是抢。既然都没有结婚，那么大家就是公平的竞争关系。当初江小姐你不也是一样把他从我身边撬走的吗？ 首先，我不像有些人，没有撬别人男朋友的习惯。当初林思贤说自己是单身，我才答应他的追求的。其次，丁小姐要想竞争的话，我一点都不介意。只是，如果你真的这么理直气壮的话，为什么不光明正大一点呢？上次在医院，你可是挽着别的男人的手走掉的呀。 不管你是送她回家，还是要把她抢走，我都不介意。不介意？我当然不介意。这说明我的眼光还不错。思贤这么受欢迎，说明他魅力大呀。而且我也挺欣赏你的。只有足够有自信的女人，才会想什么就去做什么。 马上过来。不好意思，啊，我有事要先走了。对了，我也是一个很有自信的女人，所以我相信思贤会坚持他当初的决定，选择我，放弃你。加油！啊！ 还是旅游党能行吗？但你比较幸运，只要去过一次环亚，可以免签在这停留十五天。这是新政策，飞机也只有两三个小时、啊。太好了，那中午我们可以在市中心吃午饭了。做你的梦吧，回去把这个行程表看一下。今天下午在中央广场有两个不同品牌的秀，之后有一个 after party，明天上午有两个 showroom 要去，之后可能下午五点之前回到上海，我有一个我哥的采访要做。哇塞，这么短时间做这么多事儿，能行吗？欢迎你来到买手的真实世界。 哦，oh, 好,好，好好，我喜欢。坐飞机而已，穿高跟鞋干嘛？商务出差嘛。可以走了吗？可以，可以，走走走。喂。啊、干嘛去？出发啊。那是国内。哦。Oh. 坐。啊。Oh.